结婚30周年的日子，那当初我们结婚的喜帖我们都还保留着，虽然它已经没有了香味，但是我们的感情能够延续一路走来，风风雨雨，酸甜苦辣，然后还有三个可爱的儿子，又乖又巧，然后陪伴我住在男生宿舍里的这个母亲，那我好开心。那今天我很希望在座的所有的朋友跟我一样的幸福快乐。我亲爱的老婆，非常感谢你30年来对这个家无私的奉献，然后我们从一开始创业，或者是一开始根本还在创业工作，然后一直到买了房子，后来我又到上海去打拼。那这一路来非常非常多的酸甜苦辣，那我也希望说借这个机会感谢你对这个家庭、对小孩、对孙女、对媳妇都是这么样子的体贴，让我能够没有后顾之忧，那甚至后来也到公司来帮忙。那虽然说你不是会计财务专业，但是你已经尽力了。那我们希望说我们现在能够在已经有很好的基础之下，能够越来越好。You're insecure, don't know what for. You're turning heads when you walk through the door. Don't need makeup to cover up. Being the way that you are is enough. Everyone else in the room can see it. Everyone else but you. Baby, you light up my world like nobody else. The way that you flip your head gets me张吗？昨天排练完之后就不紧张了，但是现在感觉还是有点紧张。加油加油加油，可以的。好吧，会不会紧张？不会的。很紧张哦。好吧，有什么话要说的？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Shall fall and fall upon the sun.
看阮的手，为你打